高点三人行，各位观众大家新年恭喜，我们今天提出文化论述啊，我们一直关切，我们希望透过相互学习的大讲坛，三人行必有我师，乃至不同观点的脑力激荡啊。我想起德国大学哲学家哈伯马斯这样说，他提出沟通观念，沟通千万不要陷入独裁者式的告白，沟通就要像三个人坐在这边一起讨论，脑力激荡。我们希望透过我们这个文化论述啊，能够提供大家一个2011新春的一个新面向。今天我先来介绍两位来宾哈，他们在年前曾经讨论过，但我觉得大年初一应该再找他们来谈。一个是台北艺术大学，也是校长朱宗宪打击乐团创办人朱宗宪老师。朱宗宪，各位观众，大家新年好，新年快乐。好，一位是打击乐团首席哈，超级摇滚巨星了哈，吴佩欣小姐哈。主持人好，各位观众，大家新年快乐。我们在过年前的两个礼拜曾经谈过啊，过去你们25年所做的，今天我们做个新面向、新诉求哈。是。约瑟夫·奈伊啊，这位美国的，等于是当代的诠释美国文化的一个最有名的学者说啊，美国不是靠硬实力，不是军事经济，还有软实力、创意，像好莱坞啦、百老汇啦，哦，各种软实力。他说，只有硬实力加软实力才巧实力。台湾，我们的经济、政治是非常强的，我们的软实力那没话讲。我们今天要谈巧实力、智慧实力 ,smart power, 朱宗宪打击乐团两位表现就是完全是台湾这个智慧资本 ,smart power, 一种巧实力的展现，所以我们今天来谈哈。我想我们来给大家不同的数据，就是行销国际哈。对。台湾当然要国际化，台湾是个海岛，必须放在世界坐标来看。其实你最早是把打击乐团带向全世界的，也就是一个步骤的。把这个想法跟大家分享吗，校长？是我在1986年成立的时候就一再告诉自己，也告诉我们的团员，立足台湾，放眼国际，放眼天下，所以全世界当然都是我们的舞台，是我们追求的舞台。那么我们在1990年第一次，我是带团到美国演出，是吧？那这个是我们第一次经验，很兴奋。同时呢，我们非常幸运的，第一次就一个很大舞台，它是一个美国的全世界最大的一个打击乐协会的联会。啊，他大概有3000到4000个拿鼓棒的人参加这个联会，所以他邀请我们去演出，我是受宠若惊的、啊。对，所以同时我也就询问了美国五个重要的大学，去做6场演出，这是我第一次出国。反应怎么样？我想当时我忘记当时的程度了，我总觉得观众给我们很多鼓励，那时候我们觉得很有特色，但是我感觉还不够成熟。不过第一次出国的时候，我那一次出国是大概给我们很大的信心，大怒，好像我们5年来所想走的路，所演奏的曲目，好像在这个国际舞台上是被瞩目的。我印象最深刻的第一次出国是，我以为出国哈、啊，当时以为出国就是乐器带着就走了。没想到要上飞机之前，发现说你根本没有办乐器出关，什么都没办。这是、乐器也要办通关，什么类似的？还经过一个，他乐器进上飞机，他有一定的规格。当时我以为说只要人出去，一些都走了，只要托运就好了，是不是？以为到高雄一样的。那结果呢？结果飞机说没办法，我赶快跑去华航，拜托我说我第一次出国。那时候我在那认识我也不多，加上我也不认识谁是长官了、啊。我说拜托，如果我出不去的话，这个出国在国外开交通不好、啊。他竟然帮我忙、啊，我忘记那个先生是那位，他把别人的货运先拿下来，把我们的乐器转到货机去。这个我很感谢上天的帮助。当然华航帮助，这次我们就出去了，这第一个例子。结果到美国去又都不懂嘛，我们参加一个很盛大的活动，我们就。每一个团员都穿西装打领带，到门口进不去，因为我没有报名，我也来吃饭去买单就好了。事先报名了。对，所以非常有趣的状况在那，只在演出，我印象中是，叫我回想起来是很多要努力的，但那时候还是观众给我们很多的鼓励，对，所以那一次就是一下就跟国际接轨了。好，我们常说音乐是国际的共同语言，其实打击乐器亦然，是，因为是像非洲啦、拉丁美洲啦，这些以打击乐器，只要跟它文化背景有关，你们更得到共鸣了、边小姐，你作为乐团主席，你有很大的责任了哈、其实，在今年元旦的时候，你演出，我看你是在护航
周美青夫人嘛，你知道她表现很好，但是你也把她在，我觉得你有类似这个导师在带，一开始倒是你是她很好的老师在带嘛，我觉得这个会长就表示说，各种演出，师生互相提携拉拔是很重要的。谈一谈，当你第一次站上国际的舞台，我想你说不是受宠，是一种荣誉。你的表现，你要说阿林台湾人到底表演后啊拜，阿林的居住强了，又不一样了。那又是什么感受呢？第一次国际的经验。我觉得那一次其实从事前要出国的时候的准备就很不一样了，就是。其实那时候我们对自己的自信可能还没有那么高，就像朱老师讲的，我们那个时候要特别的穿唐装出去，就是男生是我们特别请景如是帮我们设计，然后就是都有那个我们的图腾，我们的花，然后我们穿的是藏蓝色，就是要非常非常台湾非常中国这样子的一种感觉出去，就是好像需要那样的加持，所以我们是来自于亚洲的这个地方。但你现在是很像爵士乐手的穿着啦，跟我不一样。其实我觉得是不同的时代，而且我们对自己的信心不需要靠外在的这样子衣物来帮我们，所以我们从也是一样，那时候曲目的选择，我们其实就选择了几乎都是为我们写的曲子，就是包括青南昭老师的击鼓啦，那我们的驻团作曲家洪清慧所写的小河淌水等等。那我印象很深刻的是不分国内外，就是不分什么国家都一样，大家对于音乐的感受其实是相同的。比如说小河淌水，它是非常单纯的木琴四重奏，就是木琴而已，没有别的。可是大家听到那么美丽的一个旋律，很多人观众其实那些真的是都不认识的，因为我们第一次出国，可是我们演完以后就来跟我们讲说，哇，他真的是边哭边掉眼泪这样，我们就听了很感动。而且其实我们那时候年纪都很小，大部分的团员都是大学生而已，可是有一个老教授，他就真的就跑来跟我就是这样子说，然后说要抱抱我这样，然后就觉得哇，怎么会这样，这种感受很不一样。完全不同的经验，站上国际舞台是他的压力，他的期许，包括他的成就感是更不同。朱校长，我知道你是台湾国际打击乐节的创办人嘛？台湾对，每三年一次的盛会哈，其实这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台湾经验。我们常说行销台湾哈，过去我们台湾人做生意是拿着007啦，英语也不会啦啊，包括阿拉伯也不会，但是靠着计算机等于大家胜杯赛哈。打击乐器就是类似这个，没错没错，其实也是打你卡巴卡管，还要托运，还要 air cargo 托运就不一样了哈，但。我觉得我想起你们的作为走向国际，让我想起凯撒一句话 I come, I see, I conquer， 我来我看到我征服了，他是靠军事武力啦，你是靠打击乐器，我来我看到我征服了，征服人心嘛，展现台湾的软实力。什么时候开始要构思台湾国际打击乐器？这连是华山论剑啊，广邀全球的各地的高手，哎，高手互相切磋，就像我也知道有那种国际那个标街头标舞，也有国际在巴黎每年都举行嘛，你们也有举行，就是这种切磋很重要的。你有什么想法？为什么把台湾国际打击乐节把它呈现出来？是我在1996年在美国第一次演出的时候，我发现台湾的素材真的可以跟大家分享。第二个呢，我看到非常多的好的演奏家可以介绍给台湾，就是进来出去这种观念，进来跟出去之中间是有整合，是有互相关联的。所以我在1993年就第一次办打击乐节，当办的时候呢，我都不懂，那国际的演奏家我都知道，只对他们只是一个仰慕跟崇拜哦。我试着写信给他，所以我们从走出去以后，也向他们走进来。那引进的来，我们就引进了全世界最古老的一个打击团，已经70年，法国打击团，全世界的，他们竟然来了。我请了匈牙利的，也是世界四大里面的一个，他也来了。所以我们第一站，就我先摆明了，我们这个不是商业演出，所以来演出是不拿演出酬劳的。他们竟然来，我想说他们为什么会来，我现在还在想这个问题啊。所以第一次做以后就一炮红。然后就开始，第二年开始我们就把全世界四大全部请来了。所以一进来以后，我就要求，那你既然来了，我们要抽筋跟进来中呢，要把台湾的特色要带出去，所以要来演奏台湾的作品。演奏台湾的作品。台湾作品。那你是委托
不是台湾本土作曲家了，还有国际的知名的打击乐的作曲家来做的。一开始都是台湾的作曲家，我们委托了48首，光是光是这个身份。那么一开始他们就说，台湾的演奏就可以吗？一演完以后，他不止台湾演完，他全世界都带出去玩。哦，对，这是很大的文化输出了哈。这是从进来出去跟整合以后，还有一个特色，我在台湾的演出里面一定要再看一场台湾的传统打击乐，南管、北管。其实锣鼓让他看，那我希望呢让他把这个带到国外去，带到的。所以这个过程里面，从1993年开始，到现在已经，我们今年已经要办第7届了，已经进了满20年了。那么我觉得效果不错，只是我们每一次有不同的主题在进行，所以这样的结果呢，让台湾的观众看到全世界非常多元多样性，世界一流的打击团在台湾出现，同时呢，也让世界一流把台湾的经验带出去。每次我们演出完以后，世界的打击杂志一定报道。哦，嗯，这是有趣的生活。我曾经到希腊的雅典去，因为我们读古希腊史是最崇拜这个雅典的巴特隆神庙。当你站在这个神庙下面往下山下一看，就是古雅典的市区嘛。你特别注意到山下一个叫阿戈拉，换作我是文化广场。我相信2500年前他们在那边打击乐器，就是文化盛会。因为希腊人是透过仪式，透过很多宗教，透过音乐来进行庆典，来做公民教育的。阿戈拉如此，朱宗宪打击乐团亦然。所以我说常说啊，当我们在雅典会感动，对台湾的任何文化的活动也会同时更感同身受的时候，我常说台湾是一个世界岛，你们做到了。台湾是一个世界坐标，一个岛，一个世界岛哈。我想会长你是执行者哈，做首席责任非常重大，哦，你要马首是瞻看你表现的时候，你发觉到这种国际交流的经验，包括多次的像这个打击乐团的交，你可以从对方，从这些国际人士，乃至我们自己的自我成长，你学习到什么？我觉得以前跟现在蛮不一样的，就是在1993年那个时候，我们看好多好多团队，真的中间都有非常多我们觉得哇很不可思议的地方。比如说光是法国团，刚刚朱老师提到的那个斯特拉斯堡打击乐团，他们来的所用到的乐器好多好多就是我们没看过的，而且他们来要非常非常多的那种大的锣架，那我们那个时候我们其实都没有，然后就大家直接到铁工厂去把尺寸讲出来，然后直接做出来，然后赶出来给他们。所以其实就是刚刚你说的那个007那种，哦，那个精神，就是不管怎么样，我们就是要把它做到，不能让他们觉得说，哦，我们台湾这个，不好，就是还没有进入轨道等等的。所以从那个一点一滴这样子，然后包括带他们去巡回，那在巡演的过程里面，好看他们是怎么样的灯光跟音响的配合，跟他们在架设乐器的时候，就是我觉得一开始的时候是很多的学习，就是这个部分比较多。后来慢慢的呢，也经过大家慢慢的成长，然后在国际交流也多了，后来在邀请的团队里面就有点不一样的，就是我们慢慢的又邀请更多新的团队。那在这些新的团队里面，就是打击乐的变化非常的快。10年可能是感觉的变化好像50年一样，就是大家的进步很快。比如说这次我们也邀请过的，就是以色列的皮卡豆打击乐团，他们是2重奏而已。那光是两个非常年轻的年轻人，他们的思考跟创意跟整个舞台上的表现，就是非常的引人注目的。我觉得这种后来也都变成很朋友的关系，所以一开始是我们崇拜的很多人，后来变成大家可以有很多的交流。其实历史真的是在不断的发展跟演进啊。早期台湾人是拿一根扁担走天下了，后来台湾人是提着007，里面拿着计算机走天下，现在是用华航的 Air Cargo 带着打击乐器走天，走这是走天，行遍天下。哎，这个是这种你可以想象，跟你的祖父辈、跟你的父亲辈完全不一样了，而且那种文化的自信。我有时到中国大陆去讲学，会有一些人会说：“你们台湾有什么？”哎，那个声音是从鼻子出来的哈。我说，除了政治、民主、市场经济以外，有4个面向是我觉得是可以改变中国。哎，他说什么改变？我说文化创意、媒体自由、集资，这个资本的集中、管理能力，管理不止大企业，包括像乐团的管理、柔性管理，这是我们的一种很大利器。当然我们要更加努力，从来不要自满了。你
多次举办台湾国际打击乐节，觉得如果说对我们先党，对我们自己，你自己的成长历程，包括因为这个切磋高手切磋，这个我们常说啊，博览群书不过要广结善缘，你这个善缘是全世界的因缘进来的时候，全球的各地高手用你的平台进来的时候，我们学了什么，成长什么？我觉得第一个哈，我们跟世界的接轨，又发现我们是世界很重要的一个分子，不只是我而已，包括台湾的打击乐节，台湾的观众，他的观众在世界很有名的，因为他的观众知道什么时候应该鼓掌，知道什么时候该热情。这个是在其他有一个美国非常有名的一个打击乐现代打击乐的乐团，他说他一年演出的观众就是他来台北一场的观众。我是不太敢想，但是那年我们在国庆有2000多个位置，2500、2600的位置，他说他一年观众只有在那边一天呢，就把全部都看完，而且观众竟然能够非常非常的有耐心听完很新的东西，因为我们的带来世界各国一定很多后现代的曲子，很多真的很多哈。听完以后又给他鼓掌过，又让他签名，那他觉得好像他是明星，在台湾的观众怎么会这么想？因为他以前在美国做的方式就是说，我做我的，你听不懂你的事情。对，这比如说、啊、这个第二个呢，世界各国的成功的团队一定有他的道理，有道理，他的专业态度，对事情的敏感的判断力，以及他乐器的使用、素材使用、创作的过程，我们全部整套移植过来。哦，整套，因为我们去，我们帮他，就他，但后来发现，我们也很多我们的，比如说我们的一个最大特色哈，那天那个钟庆龙在看我们演出说，我们排乐器是世界最强的排乐器。我们一排乐器，这个是看起来小事哈，我们乐器是画图、画表，就是没看过，就说今天怎么，那怎么去安排那个顺序，不是好看的，你要互相听到的声音、出来的声音都要经过考量的。哦、对，那么这个他们就看到，哎，你们怎么可以这样做？我说我们就用图表来画，先试试看。以后，那每个曲子都有一个做记号。那这再过来呢，我们试着我们的作曲家推给他的时候，他把他的作曲家当成一流的，他的作曲家本来就是一流的，对，因为他们想问他有什么好作曲家，弄出来以后。他就唱片用我们的作曲家唱片出唱片也出去，所以这进跟出的关系就非常的密切。然后我们3年半一次，事实上这3年的当中，他们经常会个别来的来讲学啊、所以这个情况变成我们在国际的舞台已经是完全接轨。